掀了一波高潮哦，不错啊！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欸，不然这样子，你屁股，不是我们这个，我们背对背的感觉哈，热热，哎，对，热热的。我跟你讲，昨天呢，其实我们两个在新生公园，对啊，打球打到凌晨两点半，我就看他感觉很像以前的我，就是不管怎样，一定要赢，那个好胜心真的很强。对，以前的你，对，因为我听你歌长大。哦，不要这样子的，讲真的，我刚听到好认真，我好就是想到我小时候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你婴儿的时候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我爸也是听你歌长大的。我跟你讲了，我今天也是有备而来。有为什么？哎，木兰球借一下，木兰球。连姐，我刚刚看到藏在后面。不要演，不要这么破梗，我是重力挂，重力挂了，不要这样子。是不是？好，就这样吧。我跟你讲，不然，如果赢的话呢，我们就多唱一首歌曲。但是不是你的歌哈，因为我通常都不听歌。啊！好歹也是出道了17年了，谢谢啊！这时候呢，大前辈，掌声谢谢大前辈，欢迎大前辈。年纪还砸到这里，哎，可以耶！开球我们就平手了。等一下，来罚三杯。好，我跟你讲，换上，因为大家跟你的等很久。你要画印第安，是不是？画我的老斑鸠在你的脸上。